那除了可以，其实吃燕窝也会让自己变美丽的。那除了内服之外，外用也很重要。所以呢，你在这过年期间，你送这种可以让人家变漂亮的保养品呢，其实也可以选择这样的类型。那你看它的这个礼盒很漂亮哦，哇，好大。然后过年期间呢，你知道过年送你的时候，你去的时候，这个品牌就会帮你有一个盒子，就可以自己装。然后呢，打开来呢，就有对，就有不同，就有不同的这个，你可以自己选。然后这边我今天有带来，就是有不同的功效的，都是抗老型的，因为都可以抗老，又可以保养。这一组没有没有，你就可以自己选，然后把它加进来。然后盒子就是那个品牌会帮你放好，就会帮你绑。是过年才有。对，然后也会帮你绑这个很漂亮的红缎带。这个牌子，B开头。B 开头。那这很贵吧？没有，你就可以依照你要的自己选择。那这不就是老师最爱的包包品牌吗？然后老师身上去买同样的不同色的，就是这个品牌吗？然后这个是它的那个花翠蜜的这个保湿水，老师可以用用看，它很像，就像老师刚刚现在在吃蜂蜜一样，它里面是很保湿的，这个很舒服哦。不知不觉老师要吃光这一碗燕窝喽。可以不要开了，不要浪费啊。吃完啊，很舒服哦，这个来你讲一下那个感觉是怎么样？那个乏乏的，乏，这就比较顶级的，张有乏，对呀，哪里把它推开来？又吃燕窝，又擦这个黑仙女啦，对，那整个皮肤而且会亮哎，皮肤超亮，因为它里面也有那种淡淡的那种金箔的亮亮，对，这吸收力好强，厉害，对，而且这个品牌比较特别的是呢，你在这个要送礼的时候呢，过年期间去。他还送你这个品牌的红包袋，就是精品的红包袋一整盒这样送你。等于说你去人家长辈家，你要包红包，就可以用这个精品的红包袋给他。哇，好保湿哦。对，那除了这个之外呢，我还要带来另外一个，这是脸的保养嘛。那我还带来一个是身体的保养，身体的保养就是我后面这个，很可爱吧？苹果的这个香氛礼盒。有很多，有三颗苹果，也是刚刚那个牌子吗？不是，这又是另外一个牌子。然后这个里面呢，就有满满的，打开就是这样子，转一下，它里面就有身体的护手霜、身体乳，然后洗澡的，这个亮晶晶，这个最特别，这个叫做芳香的喷雾的精露，它喷起来身体会亮亮，会有香味，喷身体的，对，你看哦，你看我把它摇一摇，你看它整瓶是亮晶晶。哎，又来了，跟你的酒一样哎。对，然后这个是红色的，是蔓越莓，亮晶晶。红色的是蔓越莓，因为过年嘛，喜欢那种喜气洋洋，对呀，布灵布灵的，要参加 party 什么的。对，那红色的是蔓越莓，然后紫色的是紫莓，然后绿色的是青苹果。哦，青苹果。然后里面每一个都会有这个亮晶晶的，你看。亮晶晶。很漂亮。是喷在身体的。对，身体的，然后还有就全部身体的保养系列，有去角质什么都有。那每一颗苹果价位？大概多少？全部的话呢，一颗才1000多块，全部，因为你光买这些品就1000多块了。嗯，那现在连盒子，然后你送给人家的时候，如果说你过年在家里啊，除了这个可以当保养品的礼盒之外，对不对？你可以把它拿来当做装糖果的礼盒。哦，喜糖啊。对，你看我把它拿来装糖果，物好用。没有啊，因为过年家里不是都会摆一些糖果吗？哦，就可以拿来装糖果，然后也可以有那种喜气洋洋的感觉。吃甜甜好过年，对，好吉祥。对，我今年又多了一些在大陆的同事朋友。哦，对，所以今年礼要到了，对，礼要到了，价格什么都分类分好，很好。不过我觉得蛮代表台湾精神，应该是复兴空厨的，是吧？是台湾的一个精神，对。柿饼养颜，而且对身体健康，对，不习惯。好，我觉得观众朋友可能来不及抄笔记，对不对？我们上班这档式的脸书资讯都非常的详尽哦，非常谢谢这位来宾，再见，谢谢。